鳳舞衝雲霄，壯志傲年少。長天乘風日，扶搖萬里霄。這是一首氣勢磅礴、激昂向上且對仗工整的七言絕句，全詩以鳳凰高飛與大鵬展翅的意象，生動地刻畫出年輕人胸懷大志，渴望在時代洪流中大展身手，成就一番事業的豪情壯志。逐句深度釋義，鳳舞衝雲霄，鳳凰在展翅高飛，直衝九重雲霄。鳳凰是古代神鳥，常被用來比喻才華出眾的傑出人才。這句作為開篇，像指最不凡的起點，預示着主角即將破繭而出，在廣闊的天空中嶄露頭角。壯志傲年少，雄心壯志讓年輕的歲月顯得無比自豪與高傲，點出這份狂放與自信源自年輕。少年人初生牛犢不怕虎，心中沒有世俗的枷鎖，只有對未來的無限憧憬與敢叫日月換新天的豪氣。長天乘風日，在天空中翱翔，等待着乘風破浪的那一天。這裏暗指，雖然當下仍在積蓄力量，等待時機，但只要時機成熟，便能順勢而起。扶搖萬里霄，順着旋風直上萬里高空，發出震天動地的長嘯。此句完美融合了莊子逍遙遊中大鵬鳥帆扶搖而上者9萬里的宏大意象。最後一個霄字更堪稱全詩的靈魂之筆，將那種成功登頂後宣泄心中抱負的快意與威嚴表現得淋漓盡致。總結這首詩非常適合用來勉勵學子、祝福創業青年，或是作為人生座右銘。它不僅僅是在寫一種高飛的姿態，更是在傳遞一種心有多大，舞台就有多大的積極人生觀。不論面對多少挑戰，只要心中的壯志不滅，終能等到扶搖萬里的輝煌時刻。